这位孙主的冠绍在江苏必须民政科长的陪同之下召开一场记者会，并且说明十月底临时被调职。事后又接到一封带有银纸的批，造成因的家庭的恐慌。为什么有人会寄一张内底迄条象征迄死亡的银纸来阮家来甲阮恐吓？我规家伙是来拢足惊伊的。伊嘛表示，先生伫境界服务二十几年，服务认真，平时甲人无结怨，嘛无金钱的纠纷，一连串的事件令人怀疑代志真无单纯。我嘛是一个足平凡的人，你这个时间点，这个敏感时间点，我拢互调动，搁我去收着银纸，这两件代志，唔知嘛唔知是毋是甲我爸亲情要参选有关系。因为批信寄批单位徛名拿来向公所，公所提出公家使用的批函来订枪，并且认为歹徒有意来抹黑公所的形象，因此要求警方要尽速来破案。因为这位巡佐他的远房亲戚就是我们的乡长，好，那我不晓得是不是跟这件有关系，想要跟林内乡公所歹徒想要跟林内乡公所做一个连结。那我们在这里是希望警方能够现行破案，因为这个关系到社会重大的一个治安，那希望警方赶快破案，给社会上的一个交代。到底是单一的个案，还是选举攻击的动作？目前警方正在进一步来调查，希望这种疑似恐吓骗的案件会当早日来破案。记者黄荣宽采访报道。